Hello，大家好，这是四十号车库，我是莱因哈特。我们现在是在北京啊，然后今天我们又来试驾小鹏了。小鹏今天给我们准备了一个非常重磅的试驾活动，那就是 G6 首次在北京的无图 XNGP 体验。大家可以看一看我们今天的试驾路线，其实非常长，有接近30公里的一个路线。然后30公里的路线里面最特殊的就是这一段，我们要经过地安门西大街，这一段可以是在北京的二环，所以是绝对没办法使用高精地图的。整个这一次的试驾体验里面，我们除了现在大家能够在导航上看到的这一段，实际上还是会走四环去经过一段有高精地图的路线。所以呢，今天我们整个的这一段体验可能时间上会接近2个小时，但是体验到的区域，它的地势会非常有北京特色，并且会经历有图和无图区域的整个切换。所以我觉得整个这一次的试驾应该会是非常有意思的。OK，我们话不多说。待会儿的话，让 Rocky 和大吉一起上车，然后我们这一路就准备开始。然后我们出去之后的话，走那个走到中间车道再开，因为马上要左拐。如果你那个的话，连变有可能会卡在那。行，那现在咱们就可以开始了呗。对，是。你可以开始就可以开始啊。没有，我看这边有的车走了，有的车没走。没事没事，谁好了就可以。我们随机。打开360。好的。你知道用的很熟吗？哎，别说了，因为上一次起步之前没有观察车身好四周，出了个6000块钱的险。对，那就是血的教训，钱的教训吧，倒不是血的教训。对，钱包流血嘛。关闭导航播报。导航音量与静音。然后我们这个方向盘其实做了一些修正，因为原先它硬件的算法上面，移植的是 G9 的，然后但是它传感器换过了，我们这个版本的话，把算法调了，所以你可以感受一下。你说是那个扭矩的吗？对对对，你可以感受一下，我觉得，调的还是很不错就现在基本上不怎么会报警了，是这个意思的。就是你相对来说比较轻的力度，它就知道了。吧？啊，那我差不多 get 到了。所以基本上，而且我对他们的要求是，从一个红绿灯到另外一个红绿灯，如果没有任何的车干扰你，你就不应该报脱手，然后呢，停下来不应该报脱手，然后这样的话就做冷却。那挺好的，你可以打开 SR，看这个地方新增了一个图标。对，这个就是完整的行车和泊车都在里面。为什么要打开呢？因为有东西。哎，这减速带现在可以识别了。对。那没有那么的准，后面可能还会再迭代但是闸机也有，闸机当然你这个视角应该看不到，注意这台银色看不 L9 啊，待会儿看它会不会跟着我到。对，闸机有了，吧？哦，但那个闸机我看它是顺台顺关因的。为你是顶，不是有动画的，但是它是顶视图，所以说就看起来就是顺台顺关。OK，然后这咱就右拐了，对吧？右拐，然后进左二，然后就开。好的。进到第二个，对，差不多就开。好，现在我们就开起来了。看自己人不超自己人啊，太过分了，还加三。这是开启的状态。哎，自己车不他们让应自己。该是刚才在等开，对吧？现在咱们就开始了。哦，现在是双显示。你要熟悉的话，你就对你正好，导航你就只能看仪表的我了。就不看导航了，对对开错对，了怪他的。我是建议那个开这个，因为你整体到时候你后期处理素材的时候会更方便一些，对，对吧？其实我是觉得，他还会出这个，会出。要是能够关掉就好了。我是觉得，其实因为这个界面上，你其实可以直接把导航的那个路口指引信息放到这儿。来不及。我说后续啊。你像这个东西都是从上个版本推到了这个版本，这个本来其实在上一次 OTA 的时候就要做的，但大屏这边资源上面还是略微紧张。这个我觉车得道我都们没有出指来引的线，其实难度也不小，这个路口都没有指引线的。好，我觉得难度其实不小的，因为这个今天没有，其实。
我们经常测的时候有那些就是打扫卫生的阿姨，然后谁站在路中间，对吧？对，他会在这里，因为他因为这个地方是没有太阳的，就中午的时候或者说是那个他们不做事的时候就在这儿聊天啊，然后把那个车停在那，然后有时候卖水果的也在这儿，所以就是那个绕行会有点难做。对，因为都是实线，有时候会需要人工介入一下。那现在其实咱们这一段就已经是无图区域了吗？对啊，完整的都是无图，就只有回来的那一小段是。这个我们要执行。对，已经，你看它已经规划出来绕两个东西，就一个是绕 BRU， 一个是绕这个车，就横向会更灵活。实际上我们测下来横向的感受反而会比 C 要再好一点。这边要左拐了，你现在没有抱过拖手对不对？啊，因为我的手一直都在那个很轻的很轻的那个了。基本上你按照原有的那个逻辑的话，你今天应该不会怎么碰到这个。这个会让吗？应该会让的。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说减速的时候我们会把减速意图给做出来，你可以看一下，就是有那个双箭头。 对， 对，这样的话其实会有信心一点。导航显示我们前面直行，刚才看到一个有意思的点，那车门开了它显示了。你看到了？对，眼神真好。那他我前两天一直在找，他们是做了这个的，但是我前两天没找到，就你要碰到这个情况。哎，有啥能逃过咱车库编辑的眼睛？然后另外一个点是我们现在在应该还没有完整做完了，就是说整个的车的这个那个它响进里面，但是这边理论上是两条路都可以走的，对吧？对 对， 对，三条路都可以走，应该是。对，有时候我们会走这边，有时候走这边。然后像我马上要说什么，就是我们把所有的这个操作基本上都做出来了，就是它正在通过路口，然后打灯，就是这个版本的话基本上你可以看到播报会少很多，其实就应该要少。对，然后呢，另外一个就是有大量的意图，我们开始用那个文本的方式，在界面上面做展示，就在这俩仨界面做展示，大屏上面。也就播报其实也是没有设置，但是就是有意的减少了。对，就有一些觉得说原先其实是出于安全的考虑嘛。然后现在能力上来之后的话，有一些安全的那个播报的话，可以比较处理的好的时候，就那像这个继续通行，这个实际上是、那个、他把那个对向带行区的那个车也识别到了，这个不容易的。我感觉现在检测红灯的距离是不是也比之前变远了？远，因为我之前走那个公司的时候，有一个路口我还蛮有意思的，它是略带一点点曲率的。它略带一点点曲率之后呢，它那个红绿灯其实就是你人的话，容易不对正是吧？就是你人去看那个红绿灯，你其实不会等到看到那个红绿灯才去注意到的，你会很早很早，就是你会透过那个弯道，你跟很远很远的时候，你就去看那个树荫里面那块到底是红的还是绿的，来通过那个判断。但系统的话，可能真正能够去正面看到它的那个距离就已经很近了，大概50米、30米，就不会比这个再长多少。所以经常可能有些车就是带那个城市高架支架的，或者说你基础的那些车开过去，就明显感觉到它的感知距离特别短，然后最后做出来的决策就比较仓促，要么就是重刹，
要么就是可能最后过不去之类的。实际上是这样子，就是说有时候看到他的决策也会放得比较晚，嗯，就是他必须要他足够的近才去做判断，因为你在这个情况下你才能够知道是说他是不是我的红绿灯还是下一个路口的。是后向的感知，嗯，前向的。然后我刚刚在验证的是那个地面上的那个实线跟虚线，因为现在我看到一个很有意思的地方，就是可能绝大部分的车主都没有去注意过一点，绝大部分的 S2 上显示的实线跟虚线都不是这种可以连续错位的，就它要么就显示实线，它到了虚线之后就这根实线哐当一下就断成虚线了。啊，那个是你用了 BV 和你的 transformer 做得好的话，就是可以完完全全按照真实的来。我们就是真实的，像这种我们就会绕它，而且右边是有车的，很连贯。我们后面还会有一次右化，这个应该是想要往右边直线。像这种其实就是他在看到地面的箭头的那一刻，然后开始去针对这个下一步的这个操作。所以说如果说你有高精地图的话，可能就会稍微来说，好吧，犹豫了一下，犹豫了一下，他犹豫了一下，我们也犹豫了一下。对，就是说那个什么，有个专业术语叫做对，同停同起。过得去吗？有点难，这个。OK， 那是不是我得接管了？你接管了。OK。不然待会要执行被拍到。那我赶紧加塞进去。他现在这个决策会结合到导航给他的一些信息吗？比如说让导航显示500米之后要右转。要，当然。不然的话，那怎么能按导航辅助驾驶呢？对吧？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信息了，现在作为超视距信息来说，它是唯一的超视距信息了。这边我们要进一个，我们要进辅路吗？这边是有这个，就是要靠纯粹的这个辅路是没标线的。这三轮车老大爷说实话是有点难的。哎，这还有个逆行的电动车。哎呦，这个还可以，这个算是广州的标准路况了，我们副总部就能看到的。可能要担心他，还可以，这个路口说实话，我觉得所有的启动和停下来的时机做得蛮好的。昨天的那个，其实倒不是怕他不让，我真的，我根本不怕他不让，我就怕他一直让着走不了。然后另外一个，其实有一个细节，就是这个版本对于车道线的这个虚中这件事情就不纠结了。你看我们现在左侧有那个。栏杆我们就会偏离这个栏杆，然后等到进望京的那一段有那个很多的那个绿化带，然后在右侧，然后如果我们会走到右侧的话，绿化带那边的话我们也会去偏离绿化带。就是虚线的话是允许的，有这种变化我觉得就比有毒的反而会更野。哎，其实关于压不压线这个事情，我觉得根据实际路况来吧。反正你要网络警察的话，永远都是啥都遵守交规来。我也没看他在小区真的按照每小时5公里的速度开车呀。昨天不是有人杠小康吗？哟，这个东西你们还做了个类似于 AR 的那个竖着的挡子台子吗？是？那个我们的设计师，那个按照
压缩的风墙做了一个，然后我说你他妈疯了吧？你看，这是有动画的，注意，看到没？看到了，是有。哦哦哦！我说你不要再装了，简单一点，可能要再调一调吧。这个我发现一个很有意思的点，就是其实理论上来讲，在这个车的左边之后，你是应该看不到这些骑车人了。所以根据我的判断的话，在经过这个车之后的这些人的动态都是系统推测出来的。对，这是脑补出来的。第一，它比我们看到的要，因为它的位置靠前一些，所以说它能看到略多一点点。但是呢，它会相对来说脑补一小段那惯性轨迹。对，然后另外一个，其实这个脑补的能力的话，其实后面还是依然很重要。就是为什么呢？就是说，以后你解决那种就是车后，就是比如说你在隔就临近，就是比如说我们在左二，然后呢右一车道往右二变道的过程当中。解决那种大车遮挡和那种同时往一个地方变道那种问题的话，这种脑补能力还是很强的。嗯，但现在还只是比较雏形的一个阶段，但将来的话，这种东西要越来越强，你才能够去处理这种人是有记忆的嘛。嗯，就是这边我开了一辆车过去，我就知道前面我一定会碰到这个人，对吧？那这些场景的话做得越来越细之后，你就可以去处理更多的这种极限情况。其实你看，比如说像这种入口的话，基本上你是可以靠感知，绝大部分都能够看全。嗯，因为你如果要做好真正的无图的话，你的感知的稳定性和能力是必须要保证。哎，其实刚才你讲那 workshop 的时候，有一个点我还蛮感兴趣的。你们说这一次把整个感知距离纵向拉到了150啊？纵向是拉到了，就比原先提升了1.8倍吧？对，1.5倍。就是前向增加了1.5倍，然后两边增加了1倍。就这个东西你们是怎么实现的？就通过算法优化吗？就把更多的摄像头的那个图像数据然后再扩展开来。那你们算力够用吗？这么跑得好好的吗？那这个东西就是，其实你原来怎么不把那些东西拿进来，那肯定就是算力不太够用的嘛。优化性能优化嘛，你持续优化嘛。那你觉得这个东西接下来还能再优化出很明显的那个东西吗？换到多极限，换到缩。对的，就是这个东西就是时间嘛，机器总是有的，机器都可以。你想想看，30T 我们也优化出一个 CNGP 来了，哎，对吧？这个三角牌他可能没看出来，不过那个三角牌是背对着我的，背对着，对，是黑色的。色因为之前我还发过一条微博的，就是那个三角牌它会识别为锥桶。是因为没上模型。对啊，对，就是我们在模型，就是那个物体，我的意思是那个物体它应该是能感知到的。可以，我跟你说我们的感知有多实诚，就是能识别很多，但是并不放出来。这有一个很难的，就是这边有个虚实线，但它的虚实线的虚的部分是黄的，实的部分是白的，所以那个颜色在跳。像这些的话其实都是一个个的这种感知上面要逐步的去解的一些问题，如果它近一点的话可能会分辨得更清楚一些。所以你刚才说为什么不放出来？因为他们朴素的认为我只要认得就可以了，不需要输出给 SR， 然后我要教育他们，对吧？显示出来就看这个。对，其实这个版本之后现在没上了之后有一些新的比较有意思的一些东西，然后像一些过曲率的时候和这边有静态的那些障碍的时候，我们就会去稍微的偏左一点点。你看现在我们是，对，我刚才就想说为什么偏左，然后现在才慢慢开始追踪。对，刚才以为这点，一开始偏右的。对，就它其实不会很严格的按照车道居中来开，因为人他妈也走不了直线，对吧？嗯，但这就跟我的加了一点策略进去。没有策略，他就是按照自己觉得能开的就对，都开嘛。然后只有一个策略，就是要避让一些他认为影响他，就是或者说有些安全感不足的一些地方，对吧？以前我们认为开的非常居中的车就是用辅助驾驶的车，现在他都开的不居中了。这红绿灯看看什么时候能识别，过完这个牌子能识别到吗？可以的。有了，已经有了。你刚才看到
看到那个地面的。但这个有点奇怪，你看到显示直行是红灯，但其实实际上是左转，那个直行是绿灯，左转是红灯。你那边是吧？就刚才他跳了一下，他跳了一下，他在选，他选择相信谁？就是、对，包括你注意到没有？就是我们在过来的时候，那个引导线也在闪，就是到底选左边这根还是选右边这根？他其实是跳了一下，其实是他在实时的处理地面箭头，我的行进方向，然后再做这个选路。犹豫了，他是需要一个那个时间的。早期的时候，那个犹豫可是会体现在规控层面的，对，他是会晃一下的。然后早期真的很惊恐的。他这个网又打了一点，就是各种逻辑的话，也是逐步完善的这样的一个过程吧。现在二次启动的速度和那个加速度都还 OK 的，像这种哎。稍微放一点点速度，对，它其实是没有刹车，但是它做了一个收速的。这个特别牛逼，直接进的右二。对，就是它为了不减速避让那台车，它直接进的右二。对，是这种选路，我觉得是比 CNGP 是要比之前聪明好很多的。这有高精地图的时候，因为你已经帮他把路选了，对，所以他就会严格的按照那个路走。现在就是更加像街溜子嘛。嗯。而且现在有一点很好，就其实现在我去开我们公司那台小门之九的时候，你知道最大的不满是什么吗？我目前其实对那台车就是整个辅助驾驶的状态下最大的不满，是它现在过路口的时候它必须减速，但是它必须减速的那个时间点，它不是在路口之前，它是在快接近路口之后，在路中间都快出路口了减速，我都不知道被后车低了多少次了，所以现在我都是。人家过路口是减速，我过路口是带油门，你知道吗？但这个应该后面会逐步的去解掉，因为这个还是从 P5 移植过来的时候一些安全策略。嗯，然后因为怕你知道，广州真的是有路口鬼探头的，就是对向人行横道鬼探头。目前为止感觉咋样？目前就是我觉得就是整个规控上的体验比之前好很多，而且它的那些二次反应，什么叫二次反应呢？就是。你停下来，或者说你避让之后，你的再次起速，我觉得这个反应真的比之前要快很多了。就之前不是不避让，他让了之后，他还要确认一下，等一会儿他才走，就反应比较迟缓。但现在就是感觉，比如说那个车子要过去，他都知道他，比如说两秒钟之后，他这个过去的动作就会完成，所以他就会提前带一点点速度过去，就不完全停下来等他做出那个动作，就他已经能预判人家动作。我们应该还没有点这样的感觉。上那个有一个。我们认为挺好的一个东西的，上了之后可能会更那个。你都说了挺好的一个东西，你就不能再说一点吗？挺好的啥呀，对吧？解决啥问题？解决横纵向的这个配合问题，就是让它速度和方向之间的这个配合会更拟人一些。你这上面显示是？显示要往右变，我看看。这个能往右变过去吗？我觉得难度有点大的。前面有一个 split 应该是可以，有个一方二，我估计可以跟着一方二顺。啊，那就没问题。对，应该是可以顺过去。我觉得有希望。哎呦，直接变道变过来了，可以。有一个点我觉得挺奇怪，就是他怎么知道这个东西的宽度呢？他在这儿的时候，他怎么知道那个绿化带的宽度呢？这个其实是应该是前面进来的时候就补好了，补好了之后他就一直沿着这个来，就是真的，但是他看不到那个，你看他看不到那边的车，看不到车道线了，就是其实这个就是遮住了的部分。另外一个，它比你的位置要高，其实我觉得他能判断横向宽度这个事情还是蛮，但是他也蛮有意思的，就是说你看右侧，它其实左侧应该还是刚才跑，这边就是被遮挡了，所以它就不是那么的稳定。就是你看它的那个曲率的话就会变。对。看一路，我现在停。这个不让了，这个不让了，这个挺好的。就是之前我跟那个 Rocky 反馈过的，我当时我们跑那个 G 九那一趟那个，跑哎，这个还是他自己杀，你杀的，我杀的，这个我杀的，有点太那个。这个有点这个距离可能不太会撞，但是我觉得他如果再没脑子一点，再往前面挤一点的话，那可能就那个了。我刚才帮他省了一次出险，他可能没感觉到。
的到了这个景点，人比较多的地方。哎，前面有个车子探了个屁股，这个能绕过去吗？可以啊，绕了，已经在绕了。而且我们一直都是在偏右走的，熟手的，对吧？我们一直都是在偏右，因为这些车多少都是有一点轻路。其实有一个蛮基础的细节，是我从一开始试驾就想讲的。我觉得这一版的 XNGP， 它的跟车的那个距离，整个逻辑我觉得其实是非常非常棒的。就是其实你跟车的距离跟你的动态速度，跟你的交通的拥堵情况，以及说跟你的那个车道的宽窄，其实都是相关的。但现在的话，就是它所有的跟车距离没有让我觉得不太合适的点。而之前的有的时候会觉得某些时候它跟得太远了，某些时候呢可能就是那个距离把控的比人可能要稍微再近一点点，然后那种距离我觉得都是会让我有一些些的就是心里的那个小负担的，就是对于它效率的负担，就对它要么怕被加塞，要么怕就是说太近了。对，但现在的话就所有的距离把控都还是 OK 的。这个我们其实没有刻意的，你看其实它的这个意图产生是因为什么呢？刚才其实有一个想要往右变，实际上他是看了地上箭头有个直行左拐，他认为前面可能会变成左拐，所以他试图往这边变，但是呢他立刻看到了前面被压了一点点的那个直行箭头，他就取消了这个就是你用无图靠地面箭头然后靠导航信息去做的时候的一些特征。你就认为就是如果说他是纯视觉的话，就这种表现就是它的破绽。当然它再走到前面，它就可以靠，如果看不到箭头它就会靠那个分道信息，然后再去确认，就是从左到右它会数一遍，数是说我是要走直行，那第二根是直行，那它依然还会选择对的那个车道。所以它的那个整体的确认逻辑是跟有图是产生了巨大的差异，就完全依赖自己的识别和判断。哎哎，这个黄灯，估计哎呦，停路中间了，尴尬了，没事，那让他在这等呗，还好，不影响。这个高危目标没办法，没事，这个应对在我发的那个视频里面根本就不是事儿。走了。哎呦，这又有几个闯红灯的行人啊，不让了。然后做了一个绕行，这边还有，这个就有点难度了，应该明确会干净了，后面的车有一点不耐烦。这种基本上跟我发那个视频的状况有点像，就谁都不让你，你自己怎么讲，自己叫什么，叫做各凭本事局。对，像这种在早期的时候非常非常变态，很容易把它识别成其中的一个车道然后干进去。哦，你们说这种那个宽的非机动车道对吧？这个你第一次来开，你是不是也会觉得说它是一个车道？特别是如果地面标线不清楚的时候。我倒其实还好，因为我知道北京的非机动车道非常宽。我是因为每次来北京我很少开车嘛，所以我头几次来的时候我倒觉得这个东西比较容易诱导智能驾驶系统的原因其实不在于它宽，而在于真的是有北京太多的机动车它真的会去走非机动车道。它会啊。你像这种三蹦子有时候会就长得像车的，它会被识别成车。不是三蹦子，就是机动车，很多时候就是那个北京上下班的时候就正常的也会干下去，对，是吧？就是拿那个非机动车道当机动车道在开。好吧，哟，我们应该是这个不让了，这个变这个掉头的可能也是一个拿干进去。你看，对，就这种，随处可见，真的。我就是怕这种把这个车就诱导成就是以为右边有个车道，然后在这走了。这个路口我看，
前面那个路口有点意思了，左边两边是直行，然后隔了个护栏，隔了个护栏之后右边是右转车道。你说那对面是吧？对啊，错位路口，这是一个错位路口，偏移还蛮大的。我们前面不还有一条辅路吧？有一条非机动车道，看不太清，被它挡住了特别。我其实想看他能不能把桥上的那个车渲染出来，但应该是没有的。怎么可能？悬空的好呢。现在还是没有。我看好多车都已经走错车道了，不是，他们是右转过去的，好像是走错车道了。待会我们执行的时候应该没有汇流吧？不知道有没有右转的汇进的。走了，哎，今天我个人觉得最难的一个路口，今天碰到的，在这儿了。应该还好吧？只要跟着前车，应该就难度不大。像这种护栏是哦，追过来了，追过来了。因为护栏是可以看得到那个。然后这又要让行人。哎，这个明显是我给一脚油，我给一脚油，它是有动作的。对，整体过的我觉得还是蛮好的。很重要的一点其实是它起步的速度很快，所以没有被右车抢路线。你一旦被右车那个真的，你抢到右翼的那个路线之后，你要去往右二去并，那个难度就大很多了。应该是绕的。哟，这有个红绿灯，看到了。之前我记得是哪位工程师跟我说过的，他说这种临时红绿灯特别特别挑战系统的一点在于它的频闪可能跟其他的那些就是标准红绿灯不太一样，是，所以就导致就是可能如果那个频闪恰好跟你摄像头的那个帧率就是匹配上的话，他可能就一直察觉不到，或者说他就一直找不到，在他那个比如说他可能十个帧里面他也许需要有五个那个或者说六个红色的，它才能够确认这是个红灯，不然的话，它还觉得可能是在那个变换状态。对，其实这种问题还是非常多的。你真的要去做那种大规模的工程化落地的话，这些问题全部都是你需要一个个的。而且你很难预知，没法预知，甚至可以说。谁知道啊？你只有测完了之后说，哎，今天闯了一个红灯。然后回来看一下，哎，为什么没有看到？哎，为什么这个方向左打？它应该是请手动通过。我们要右转。对，我们走错了。那我直接加到前面去了。应该是箭头看到的偏弯。前面这个是什么鬼？为什么那装桶前面有车啊？对，昨天其实那个我们在跑的时候，有一台车跟我们并行，然后他为了绕装桶侵入，然后要。好像是帮了一脚油，然后才过去，因为这个就实现了。前面就是我说的那个主辅路，一个是桥上，一个是桥下。哇，这个坡度这么大啊！对，我一开始都没看到那有辆车。对，我给这个我拍个照，这个、是很深的，拍个照，必须拍个照。等那个大叔过去。我完了，大叔无视红绿灯，直接就过去了。啊，这公交车不会要加塞吧？不，公交车一定是要干进里面去。我觉得我们大概率应该会给他干。因为直行道只在桥下，嗯，右转道是在上面的。看那个标牌，直行道有几条车道呀？两根，所以我们是三并二，三并二。所以说，这一根车道其实是非常弱势的，它就是要一直往里面。有时候如果我们被车流引到那边去的话，进去就成功率就不高了。
其实三条车道都有三条车道的难。对，这条的话就主要是被两被，就今天就是这边呢你要绕行，对吧？然后中间呢要被右侧干，然后右侧呢要加塞进去。你去看啊，这个就是一个汇流，大概率我觉得。还好，我们会被推到里面。主要恰好旁边那个车它掉头了。还好，我们被推到让了一下。过来了，还行。厉害厉害。还行。就是通用障碍，其实我们现在其实是在解一个问题，就是有些超低的路沿其实是有挑战的，就是像、比如说你看你左边的那个路沿，那个球下面的那种，就这种就是低于几公分的，其实是很难识别的。没那么高精度，对，就是因为你远了的话就很容易就忽略掉嘛，对吧？你也要去做一些滤波嘛。但这个的话其实你在城市里面这些又很重要，就特别像北京，你看前面的那个桥墩下面的那个路沿，也就比它高了不到三公分左右嘛，对吧？那这种的话你就要识别出来，区分出来，这个还是挺有挑战的。就你如果是这种不看的话，你就容易刮轮胎或者刮轮毂。所以，城市的难度还是比大家想象当中要大。这个小孩，这个小孩识别出来了。哎呀，本来是说留到后面再剧透的，小朋友是有的啊。本来，哎，这个他能绕吗？可以，对，已经有意图了，有意图了。但是要看后面车有没有空间给了，低速的要求会更高。那这个可以。这台车我估计过去，我们先走吧。走完应该就可以了。后面还有车吗？没了。必然一出的很快。哦，怪不得嘛，咱到望京停车场了呀。对呀、我一看我就想说，哎，是不是来望京？所以我们还有300米左右，我们就到终点了。仪表上面那个倒数的那个出来了吗？倒数的，好像还没有。告诉你还剩多少？应该是200之后开始驻留。哦，有了，200米之后开始退出。有，那天同事说了个很有意思的梗，他说来了北京之后总感觉这边的车转向灯都是选配。偏了一下，全前面没有打过真的。还有60米，确定他的杆子是有的吗？好了，已经到 LCC 了。那我们现在在哪？看完完整的北京城区路线之后，我来给今天的试驾做个总结。首先是关于小鹏这次 XNGP 的试驾选址。北京呢，因为大家都知道的因素，在高精地图方面的政策和审批一直是全国最严没有之一。然后小鹏 XNGP 这一次的无图支架选择北京作为试驾场地，我觉得是很有代表性的。另外的话，我们这次实际的试驾路线全程大概有40多公里，途经中关村东路、北京动物园，然后二环以内的地安门东大街，接着是南锣鼓巷、地坛公园以及望京 SOHO 这些地区，我觉得场景上难度是足够的，然后覆盖面呢也比较广。再来讲一下实际的试驾感受方面，我可以非常肯定的讲，试驾版本的 G6 在北京的无图表现比我们那台 G9 在上海有高精地图的表现要明显强出不少。那么具体在能力上啊，第一个是路线的选择和执行更加敏捷。系统呢，它在多车道路口，不管是直行还是转弯，在选路的逻辑和实际上基本上都能匹配到我的驾驶意图，选得对，并线早，然后并线快。再一个是博弈能力的进步，面对各种电瓶车内以及行人，试驾的测试版 XNGP 避让的时机和动作它会更加拟人，相比现在的用户版软件呢，减少了很多过于谨慎以及提前量过早的那些减速行为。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对于支架的不满不在于它不能做，而在于它能做的前提下，其实它做的不如人工驾驶。然后像我刚才提到的无图版 XNGP 表现好的两点，就显著的减少了我在车辆支架状态下的接管意愿，没有多少紧张感，一路上我和 Rocky 差不多是有说有笑的状态下就开了几十公里。然后第三个体现在于车控上的优化，当前的 XNGP 用户版上面的那些重刹还有方向的一些顺变问题，在我们这一次的测试路线上其实优化了很多，在路线上有横向的干涉和博弈的情况下，车内成员的舒适度也明显提升。然后再说一下试驾当中我们发现的一些问题。其实在少了高精地图的信息之后呢，试驾版本的系统对于选路的判断要纯靠自身感知，那么在某些跑得比较少、数据积累比较少的那些路段呢，就和人的表现一样比较犹豫。另外的话是在一些很短的连续路口，因为系统的选路速度确实跟人相比呢还是要慢一点，所以容易发生那些走到实线之后发现并不过去的情况。然后最后是那些有弯道的红绿灯路口，
因为前向的视觉感知的问题呢，系统检测红绿灯的时机会比较晚，红灯或者黄灯的情况下有可能发生重刹或者闯灯。我给一脚。聊完体验再来讲一下技术层面的内容啊。这次 G6XNGP 试驾最核心的主题是无图支架，丢掉高精地图，那么就意味着很多的环境信息必须依靠车辆自身的感知去完成，而原先丢不掉高精地图的主要原因就是因为感知范围不够以及感知信息的精度稳定性不足以支撑做出驾驶决策。其实这一次 Rocky 在 workshop 上有聊到这个问题啊。我们这一次试驾的测试版 XNGP 纵向感知距离比之前的用户版是提升了有 1.5 倍，横向感知距离提升了有2倍，所以当前的 XNet 整体的感知范围差不多有 1.8 个足球场的大小。然后这个呢是小鹏能做出无图支架的关键一环。然后需要强调的一点是啊，这些都是在没有改变感知硬件和计算芯片的前提下，纯通过软件的架构优化和算法迭代来做到的。那么在视频的最后呢，我也想再次强调一个事情，其实同样的能力下，有高精地图的帮助是更容易做出优秀的体验，但是呢，目前高精地图的维护成本和迭代效率限制了高阶支架的拓展。那么做无图它最大的意义其实就是去解决场景拓展的问题，让那些没有高精地图的区域能够用上高阶支架，让它真正成为一个不受场景限制的通用配置。这样的话呢，每个买 Max 车型的用户都可以在他自己生活的城市来享受到支架所带来的便利。然后目前小鹏在这条路径上的投入和产出在整个全球范围内其实都是顶级水准。借用吴行宙博士那条微博啊，相信 XNGP 能够很快覆盖全国，也期待小鹏和特斯拉 FSD 能够早日同场竞技。好了，这里是四十号车库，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更多的支架内容欢迎关注。结束，即将起步。啊，这个站怎么过呀？哎，这个他妈这怎么过呀？牛逼！我操！打个点，打个点！他绕过来。